嚟紧旺角行街睇铺，同你走入皇街窄货，同你解构买铺十大疑团。后巷几阔同间铺价值有咩关系？你点知道后面呢间铺系咪僭建出嚟呢？呢度望过去，楼高十一层，楼高七层，楼高六层，对重建价值铺有乜影响啊？萧永清一年前4700万买入呢个大班面包铺，抵唔抵咧？又有菜又有肉啊，咁样后巷排水法得唔得？凉茶铺其实系咩嘅食材？卖茶叶蛋又得唔得咧？乍眼睇左边铺右边铺边面值钱啲啊？就咁见到条楼梯，你点知系入咗职，要话拣嚟自己起咧？铺头做生意，招牌梗系越大越好，但呢个招牌可以怼到几出呢？对面洗衣街超过200亿重建项目啊！买附近嘅铺要留意乜啊？赢取一齐解开以上疑团啊！星期五行街睇铺团，赢取就报名啦！限4位，人少少倾到计，见到乜就问我乜啦！只限揸住800万以上流动资产人士参与，到时见你啦！